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ice， 祝您新年快乐！记得订阅，开启小铃铛，精彩的影片立即开始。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ice。今天我们来聊一个 AI 硬体世界里头一个非常重大的讯号，而且要带你一起来看看聪明的钱到底都往哪里跑。好，我们就从一个数字开始看起，新台币2.5亿。哇，这笔钱换算一下，大概是782万美元。但重点不只是金额，而是谁花了这笔钱。没错，砸下这笔钱的就是我们半导体界的传奇人物，台积电的前董事长刘德音先生。而且他是在退休后不久，就把这笔钱投给了记忆体大厂美光。这个动作就很有趣了，这背后到底代表了什么？好，要搞懂它的逻辑，我们得先来认识一下现在 AI 领域里面可以说是最关键的一个零组件，它的名字就叫做 HBM 高频宽记忆体。你可以这样想象哦， NVIDIA 那个很强的 AI GPU， 它就像一颗法拉利的引擎，马力超强，对吧？可是以前用的传统记忆体就好像一条又小又窄的泥巴路，你开法拉利在泥巴路上根本跑不动嘛，所有的效能都被浪费掉了，这就是一个超大的瓶颈。那 HBM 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他的想法可以说是完全的 game changer。他不是去把那条泥巴路铺宽一点，不是，他是直接在引擎的旁边盖起一栋摩天大楼。那这一栋摩天大楼是怎么盖的？是靠一个叫做 TSV 穿孔的超强技术。听起来很复杂，但简单说就是先在晶片上钻出好几千个超级小的垂直通道，然后呢再把记忆体晶片一片一片非常精准的往上叠，最多可以叠到12层甚至16层。最后这些小通道就变成了大楼里的超高速电梯，让资料可以瞬间上上下下，完全没有延时。好，这个技术听起来超厉害的，对不对？那问题来了，为什么不是每家公司都在做呢？因为要盖这种记忆体摩天大楼，那个难度啊，真的是高到不行。事实上，整个 HBM 市场根本就是一个超级排外的俱乐部。你知道吗？全世界只有3个玩家，就是韩国的海力士、三星，还有美国的美光。就这样没了，只有他们3家有办法搞定这么复杂的工程。任何一家公司只要想进来玩，就得先想办法翻过5道高墙。你看，从最先进的制造技术，到把比纸还薄的12层晶片完美叠起来的这种噩梦级工程，还要解决散热问题。哦，对了，光是入场费就要几十亿美金，所以这几乎就是一个3巨头的寡占市场。所以咯，既然是3强鼎立，为什么像刘德音这样的传奇人物会把他的赌注压在美光身上呢？因为美光的手上其实握有3张非常关键的王牌。第一张王牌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省电。你想想看，对 Google、Meta 这种资料中心大户来说，电费是个天文数字。那美光的 HBM 厉害在哪儿？它的功耗硬是比对手低了整整30%，这可是个超级大的优势。第二张王牌可能也是最关键的一张，就是它的策略联盟。展望下一代的 HBM4， 美光不打算自己单打独斗，他选择跟台积电用一个叫 One Team 的模式来深度合作。你想想，美光的记忆体专业，加上台积电世界第一的晶片制造技术，这组合会有多强大？这跟三星那种什么都想自己做的帝国模式是完全不同的路线。很多人，很显然也包括刘德音，都赌这种更专注、分工合作的联盟模式，长期来看会更有韧性，也更有效率。好，第3张王牌就是非常强劲的市场基本面。首先，美光未来2年的 HBM 产能已经全部卖光了，需求根本是爆表。再来，它身为唯一的美国制造 HBM 厂商，在地缘政治上，这是一个巨大的策略资产。
把这些因素全部加在一起，你觉得会发生什么事？当然就是吸引了华尔街的注意。举个例子，像汇丰银行的分析师就给了美光一个非常大胆的目标价$500。好的，那我们来总结一下，讲了这么多，到底最重要的关键是什么？我们该怎么看这件事？刘德音那笔2.5亿的投资，它不只是买股票而已，它是一个讯号，是一个来自全世界最懂半导体的人之一所发出的一个超强烈的信心投票。它等于在告诉市场，我相信美光的技术，我相信它的策略，我相信它跟台积电的联盟。这也留给我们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去思考，对吧？在这个越来越复杂的世界里，科技的未来到底会由谁来主导？是像美光跟台积电这种各自专注、强强联手的专业联盟，还是会有什么都自己来的全能帝国胜出呢？当然咯，最后还是要提醒一下，我们今天的分析都只是资讯分享，任何投资一定都有风险。欢迎订阅并分享，下次见。学以致富，真心领航，精密半导体淬炼理性逻辑，市场的起落我带你看得更清，别急着获利，而跳过暂时学习没地基的建筑，终究只是泡影。谢谢你的观看，记得订阅，我们下次见。